高雄大寮区一间金香铺在今天清晨发生了火警，现场存放大量的爆竹，被引燃之后，这个鞭炮声不断，还好当时没有人受困在里头。另外，在台南中西区有烤肉店，昨天深夜起火燃烧，当时店里头还有客人跟店员，一共是有30人。消防人员抵达现场之后，紧急进行疏散。 大量浓烟从金香铺窜出，消防人员布水线涉水灌救，不过里头熊熊烈火引燃爆竹，鞭炮声不断响起，就怕危险，消防人员先往后退，等到燃放完再进行灌救。 火势实在猛烈，现场浓烟密布，附近民众睡梦中惊醒，赶紧出来查看。我倒伫门床，阮祖囝在叫啊，妈爆炸对面啊！事发在24号清晨，高雄大寮区万丹路一间金香铺，消防局5点10分获报，出动12车26人，直到6点才扑灭火势。所幸起火当下，屋内无人受伤受困。从后方的建筑物疏散2名民众。什么原因起火还在调查，镜头转往台南中西区，也有烤肉店发生火警，有火焰冒出，红色火光。 伴随浓烟照亮黑夜，店内还有客人用餐，消防员抵达也紧急进行疏散。这间店内桌椅被烧得焦黑，这间烧肉店就在民族路上，在当地相当有人气，是由老屋火化使用的特色餐厅。23号晚上10点多传出火警，花了约半小时，火势才被扑灭。现场一共疏散19名客人以及11位员工。燃烧面积大概是5平方公尺哦，那没有很大的一个什么损失。好险这起火警同样无人受伤，店家事后也发天文表示抱歉，并且会立即处理后续事宜，详细起火原因就等火调结果出炉才能厘清。记者台南、高雄综合报道。